iPhone 11销量为什么这么好啊，兄弟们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 iPhone 14都出来了，但是还有非常非常多的人选择这个 iPhone 11。现在 iPhone 11都成了这两三年销量最好的一个机器了，当年的出货量的话已经占了全部 iPhone 的 90%。 那到底为什么它这么能打呢？首先的话可以参考一下 iPhone XR， 像 XR 的话相信大家都知道吧，就是一机改三代，人走机还在的，说的就是它。那11这里它是相当于一个升级版的 XR，H1 处理器， LCD 屏幕，拥有超广角和夜景模式，续航方面一天两充的不是问题，唯一的缺点的话就不支持 5G， 各方面配置都要更好，但是价格却不高。特别是近几年苹果摆烂，现在 iPhone 11的话讲到这里1899就可以拿下来，基本上也没有什么下调的空间，而且外观成色也还好，跟 XR 已经是相当接近了。因为官网和大多数的平台都在卖，所以说市面上成色好电池高的机器还是挺多的。最重要的是11日常使用够用，如果说用机需求不是很强烈的话，那么3到5年的时间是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的。现在我们给粉丝打包的这里面总共有10台，有5台就是11，现在已经打包好了，然后的话也是准备给粉丝发货，有需要的也可以找小杨哦。